Hello， 今天吃的都是乐乐茶的一些甜品，草莓系列，然后还有2个雀雀杯。这个是流心蛋糕，我看它快要化了，赶紧先吃了。挺苦的。这一层巨甜，非常甜，这个我不要吃，会甜到齁死的那种。这个是芒果的木糠杯。里面奶油巨多。
那我就吃完啦，拜拜。